桃园志工分享自己如何深耕社区，招募更多人加入爱的行列。而身为年轻一代的志工朱正宗，他想到用 LINE 来募心募爱。我就用了木山比克这个影片，以及我所想好的一段文字，启发每个人的那一念善心，不是为了，不是怕难、怕麻烦、怕被拒绝就不做，而是对的事情。 做就对了。因为上人知道饥饿的滋味，他了解寒风刺骨之苦，他就希望让人人有饭吃。但愿人人能安居。大爱台副总监与慈济月刊总编辑也来到桃园静思堂，一同回顾慈济草创初期的艰辛，以及正言上人对救助苦难人的坚持感动许多人。法脉要能够传承下来，其实要靠我们对于过去的了解，然后在现在我们要坚定我们的信念。 才有可能在未来的时候，方向还能够走得很稳。这也是我们很努力在整理这些故事的主要原因。人间菩萨真善美，很感动。都叫大家人在咧分享，我们的同仁分享，天下的偌尼真多苦难人需要我们菩萨。 花心来为苦难人解苦脱贫。莫忘那一年、那一念、那一人，将善的经验记录下来，继续造福更多的人。大家新闻范秀仪、柯信智，桃园报道。